三星 98Q80Z 电视无疑是当今市场上的一颗璀璨明星，凭借其卓越的性能和视听体验，成为了高端家庭娱乐的代名词。今天我们将为您详细评测这款电视，带您领略其无与伦比的魅力。评论区置顶处有三星 98Q80Z 电视最新优惠券，不领白不领。首先，三星 98Q80Z 电视搭载了98英寸的 4K 超高清屏幕，分辨率高达 3840x2160，为用户呈现出极致的清晰度和细腻的画面细节。这款电视采用了先进的显示技术和量子点技术，色彩表现丰富，动态范围宽广。无论是观看电影、电视剧还是玩游戏，都能让您沉浸其中。除了卓越的画质表现，三星 98Q80Z 电视还拥有震撼的音效系统，采用多声道设计和先进的音频处理算法，低音强劲，高音细腻，为您带来沉浸式的音效体验。无论是观看动作电影、欣赏古典音乐会，还是玩高配游戏，三星 98Q80Z 电视都能让您感受到逼真的音效效果。在硬件配置方面，三星 98Q80Z 电视同样强大，搭载高性能处理器和大容量存储空间，确保了流畅的操作体验。无论是切换应用、播放高清视频，还是运行游戏，都能轻松应对。此外，三星 98Q80Z 电视还支持多种智能家居设备连接和控制，让您的生活更加便捷。除了卓越的视听性能，三星 98Q80Z 电视还拥有时尚的外观设计和超薄的机身厚度，边框采用金属材质，质感十足。此外，这款电视还支持壁挂安装，让您的客厅更加整洁美观。综上所述，三星 98Q80Z 电视凭借其超大屏幕尺寸、卓越的画质、震撼的音效、流畅的操作体验和时尚的外观设计，成为了一款非常值得拥有的高端电视。无论您是追求时尚的年轻人，还是注重品质的家庭，它都能满足您的需求，为您带来前所未有的视听体验。再次提醒，评论区置顶处有三星 98Q80Z 电视最新优惠券，不领白不领。